好，车顶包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就是把商品放好了以后，那用固定绳把它商品固定好，固定好再罩上这个遮雨罩。好，遮雨罩的时候，我们下面会有那个双扣，哦，我们就把它稍微拉一下扣上去就好了。但是切记记得一定要打这个的弹力网。好，弹力网可以让你在高速公路上开车的时候啊，那个风在吹，这个布不会把它拉破。像它这样子的一个包装的方式，就是我们车好罩最好的一个典范的一个使用的方法。哦，那这样子才是正式的一个就是用车好罩的一个最好的一种表现。我太难了。